好，寒假开始了，有家长想要带小孩出国旅游，但是学校却以要上辅导课不准请假，哎，怎么回事呢？这位国立高中学生家长反映，原来是要带小朋友到澳洲旅行两周，不过学校要上辅导课，要求学生除非有特殊的理由，否则一定要参加，而学校要求小孩要提供签证、机票，还有这个行程的影印本才能够请假，请个假还要附那么多文件，家长觉得学校是不是故意刁难？不对此教育部非常的火大，说强调什么时代了，怎么还有这种事情？会通令呢、全国中小学不能强迫学生上辅导课，家长要带小朋友出国旅游要请假，学校不得刁难。